一款益智转珠手机游戏《龙族拼图》在全世界手机游戏市场中打下辉煌战绩的新兴日厂刚后，在日前的发表会中，闪电宣布了 3DS 完全新作《龙族拼图：超级马里奥兄弟版》的消息，甚至还请到了任天堂大佬宫本茂亲自为这项破天荒的合作案来站台呢。目前看来，游戏玩法与界面和先前推出的《龙族拼图 Z》很相似，只是我方队伍成员与敌人都变成了马里奥系列中蘑菇王国与库巴军团的经典角色，珠子更是火力花与无敌星星的造型。而游戏很快的就会在4月29日推出，等那个时候啊，大家就可以和马大叔一同踏上这趟全新的跨界冒险之旅，再次出发拯救碧姬公主喽。